江总管，说说你的初恋呗。所有的妆品奴婢都会先在自己的脸上试好，再为娘娘试妆。你要为本宫试妆？奴婢对自己十分有信心。本宫要的是万无一失。罢了，退下吧，本宫也不想出什么新花样，现如今这样不出错就好。娘娘难道不想在宴会上赢过林妃吗？大胆！林妃也配跟我比？个戏子，整日的搔首弄姿，才使得皇上带她回了宫。果然还是嫉妒心最好用。启禀娘娘，此次林妃在宴会上准备了西凉乐舞，上宫局上下已经在赶制黄山玉带，此次林妃怕是要超群绝伦。超群绝伦，那也得看本宫答不答应吧。接下来请娘娘完全的信任我。相信我，专业的。徐微微，你知不知道紫色是尊贵的颜色？你怎么一点都没了呀？娘娘天资过人，根本不需要靠颜色来彰显地位，就算是着素衣，贵妃娘娘的气场也是无人能敌的。小嘴儿挺甜，领赏吧。谢谢娘娘。这兰妃呢？兰妃去哪儿了？哎，不来也好，她总是一身紫，紫眼睛，紫眉毛，让人看了心烦。参见皇上。哎呀，爱妃，来，来来来来来来来，嘿，坐坐坐坐坐。爱妃今日打扮，让朕呀，似乎又回到了初次见你的时候。那时候的你呀，就打扮得如此清新可爱，让朕一见倾心呐。难得皇上还记得与臣妾的初遇，臣妾打心眼里高兴。皇上，啊啊！臣妾祝皇上心想事成。好，好，好，来。我记得，兰妃是能喝酒的，陪朕一起喝一杯。皇上，我敬您。好。薛薇，挺有你的。皇上还真的选了贵妃娘娘。娘娘本就生得美丽，而且人嘛，总是会怀念过去美好的事物，尤其是初恋。没有男人不怀念自己的初恋。江总管，说说你的初恋呗。要不冷不清，怕寸步难行，怕命中注定，那只月夜尽头是你，回首是你，零落又安慰。